岁了呀？我们在平武高村乡，这里是自然保护区，大熊猫的家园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马。这里春季可以看到梯田里的油菜花，秋季可以看到五彩缤纷的红叶，还有乡村风光和山间民宿。去乡村，去发现美景在旅途，故事在生活。哎，叔叔啊，你在这儿弄蜂蜜吗？是手蜂蜜吗？不是，这天哪有蜂蜜哦？哦，那你在弄啥子啊？你那个是啊？这个有些没味。像你们那种蜂蜜一般是哪个卖的哟？这个都不一定。基本上都还是卖60、70、80都不等，反正。哦，现在家里还有蜂蜜没得啊？有啊。咋卖的啊？我想买一点点。买好多啊？多苞米都有。还有1000块钱。啊，还有那么多呀？也可以啊。我们看下买，但是买不多，就是买了自己回去吃。可不可以顺便在你家去煮顿饭吃呀？煮饭就我煮饭哦。煮饭你们能吃不？能吃啊，能吃啊。所以说，其实不管哪儿的农村农民，想在农村里面搞钱还是有难度。这些休闲的是耍，要是像我们这边，你要是啥子有特点。哎呦，他们那儿好啊。是啊，这个视野好好啊，环境也好。哎，爷爷，我们是过来买蜂蜜，然后跟那个叔叔聊了天。大哥是当兵的哈，他是当兵的哈，儿子。你几岁了呀？好香哦！你要有很好看。要丝是吧？不管是蜂蜜还是白糖，所有糖都可以用它来检测的。那个一个蓝线，蓝颜色的。哦，看到里面有那种刻度。是。哦，那是要吃东西。这个凉凉哦。哎。从陈叔家离开，我们又在村里转了转。这里民宿集群和蜂蜜产业是高村乡的特色，而更让人暖心的是缘分的奇妙。遇见朴实真诚的陈叔一家，通过交流，让我了解了关于养蜂的故事，由此感慨：过完春节开春了。小蜜蜂需要外出采蜜，而在村里像陈叔这样的父辈，他们也即将踏上外出务工的路。我们和蜜蜂都一样，都想通过自己的努力，让生活变得更美好。